个。啊，调角距，adjusting the solid angles。左右。啊？角距的左右。角距的左右。啊。调角。可以跟那个大距调节在一个线上吗？啊。所以那是左右吗？啊。调节角距的左右。画线距。啊。两个画线距。打开之后。画线距。这样这下面中间了，这个中间了，画线距。啊，你那个是不是要泡上压住那个？直接跟他说，那个画线距跟前面那个大距成一条线，成一条线之后才不会中间。咱这个画线距这边它就中间了，你知道吗？画线距跟那个大距一个小距上下可以成像，这个位置。啊。完了之后左右可以摆动，跟这个大距连在一起，是吧？它平行直线嘛，它俩是在一起这个。啊，角距在下边啊，角距 the big flow 是吧？可以。完了之后就拉的时候，这个板材表面不会中间，下边这个表面不中间。上面这个如果是中间出现中间的时候，大距不坏了。哦。角距深度在2毫米以内，多少深度？别让它高不高了。好，角距深度在2毫米以内。你看，这个东西也就2毫米厚吗？也就画线呢，都是画一条线就行了哈。它比它稍高一点，你知道不？这个东西就是。哦，它就是露出来2毫米的。哎，露出一点就行了。啊。完了之后，它画线距就是说，控制这个板材下边不会崩边，你知道吗？如果没有这个画线距，下面就会崩掉了，知道吧？那别的没有，就是跟他说这2个尺，这边尺在这调，调节靠山左右，这边就在这2个，这2个这个看，2个靠尺，左右可以调，就是它的地上的顶部在这呢。啊。完了这个如果不方的话，调这个，左右让这个它靠左右摆动，是吧？控制它的拉出的板面是不是正方形的，知道吧？不是，那干嘛？调这个靠谱的左右平衡度嘛，是吧？如果你拉着板子不是方的了，你知道吧？是打斜了，你调那个让它靠谱跟左右调行了。那是靠尺。这调靠谱方了。咱这个能调吗？什么？你调它的。我调的咋呀？你不是说能调吗？告诉他怎么调行了，我这是方的，我调咋啊？啊。告诉他这个靠谱，如果是就是把它这么拉过去啊，靠沿了，拉出不是方形了，可以调这个位置，调这个靠尺。那这个大的是不是就有角度了？就这个。有。你看。有吧？这个调腿就行了。你看。如果实在不行，给你这样，找一个直角尺、拐尺，给他找个拐尺放在锯片上，完了看这边是不是垂直就行了，完了瞅这个面，知道吧？找直角尺。它一调的话，是不是这个就跟着变动方向？就一点儿，是这样和这样，知道吧？他往这么斜的话，这个
这后头不往这么去了吗？啊，它的板子，你看这，它如果是往这边斜，这个板子后头不往这么来了吗？啊，如果是它往这个方向斜，这板子后头不往这么来了吗？是的吧？啊，那你这板子面方不方的？哦，在这个。就这两个地方。东边下边俄罗斯，这是俄罗斯。下边，东边俄罗斯，和这个，和这个东西左右。